Yeah. Woo! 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宝明，很高兴来到这边为大家表演。那么呢，今天要做的事情呢，是跟心灵有关系，心灵魔术，mental。那现在我需要一位助手帮忙 ，Junior 可以麻烦您帮我个忙吗？对对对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你心灵 OK 吗？对对，每次都是女生的，算算算，心理算的。我不会每次都找女生的，我没差，男女生都有。你知道我们魔术师一开始是怎样去发掘一个人的潜能的吗？怎么发掘？我们是靠最原始原始的本能，直觉。直觉。对，比如说。可以帮我打开，把里面的小东西拿出来吗？好。OK，Thank you。好，这边有一颗小木珠，看得见吗？木珠。对，小木珠，木头的珠子。先帮我检查一下，听听看里面有没有声音。闻闻看有没有味道。没有，一切正常。很正常，对不对？正常。等一下，我头会转过去。嗯哼。然后你自己把它随便藏在哪一只手都可以，我要尝试用我的直觉去感觉你把它放在哪一只手。好，那就是左手啊，因为他右手要拿麦克风。对，所以麻烦你先，我会放口袋里，那么简单，我们也会变啊。好，那就现在吗？我先转过去。好，好了，请告诉我。哇，还有两个。哦、oh, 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好了 ，Thank you。哦，这么快就好了，好、oh.。麻烦您看着我的眼睛。哎呦，好尴尬、啊，凭直觉的。害羞啊。哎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看着他，看着他，相看两不厌。在这里。哎他真的猜对嘞，他把你给看穿嘞，这个是特异功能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因为才二分之一的机会，二分之一的几率太简单了，对啊。接下来我要挑战十个，啊？你要打十个？你要打十个？我要猜十只手，哦，猜八只手。各位都来帮我个忙，来，运动一下，运动一下。哎呀，我都永远都没办法站在魔术师旁边，我真的是哈。我在旁边也没关系。耶，那你要拿十颗球出来吗？一颗球，好，五个人十只手，来，五个人有机会率的。哦，不知道握在谁的手上就对。对对对，来来来，我不可能跟你们全部人一起串通嘛，对不对？对啊对啊对啊对。OK， 好，我头先转过去，你们决定，你们也围起来，不要让摄影机知道。哦，就连摄影机也不能偷看，对不对？好 ，OK。那你们麦克风先给我拿着吧，对不对？谁？啊，就是他，好不好？好了吗？啊，还没有，还没有。等一下。干嘛？人家弄紧。手握紧，大家手握紧啊！啊，对对对。哎，好了，好，好了。哎。哦。哇，十一只手。最后。一个一个来。没关系。放松，放松，眼睛看着我就好。你两只手都可以垂下来放开。哎呦，你没有，你没有。哎，哇，我这个不能放，我这一放东西会掉下来。可以打开，飞哥淘汰。女生等一下。哎，尽量干扰他，洪都拉斯，用眼神。你待会儿。你待会儿。我待会儿。哦，干扰干扰。放松。放开你的手，你没有。啊！掉下来，哎，马一，
要放电，我要放电。这个电力绝对足以干扰了。您没有？没有电的意思吗？难道原住民的电会比较强吗？哦，哟，没有，没有。哦，黄哥的表示在这首没有，没有，在这里。哎呦，打开！他用感应的知道在哪一次，就是那感应怎么那么强？太厉害了哇！这跟颜色有关系吗？也不可能啊。没有，老师刚刚说他是感应，但是直觉，对，直接凭直觉就可以了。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不然我们可以叫这么多学生里面啊，看抓他应该都有办法，对不对？1000个人里面放一颗珠子在谁的手，我还是一样可以。哇！如果你的节目时间够长的话，哦，大牌里面丢跟真理都找得到的意思。可以。哦。掌声先鼓励一下啊！好，那老师还有没有表演呢？哦，还有带来一段表演，我需要麻衣帮我的忙。好。哎呦。哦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先进去啊。阿姨你好，你好。当我知道要来大魔镜表演的时候啊，那么前几天我就去了一位前辈的家里，想说练习。练习哈。那位前辈其实人蛮好的，我觉得。然后我在他家呢，我找到一个很特别的东西。哦。那不是骰子？帮我看一下下好不好？好。这是一个很特别的骰子，而且看起来有点老旧。他告诉我，那是他30年前做的。是吗？看不出来是特别的。我刚才查看清了。人骨雕刻的。没有，就是。都是白的啊，然后没有黑的，也没有黄的，没有啊。对对对，这样看起来是没有问题的，全白，全白，对，没有没有颜色。那么呢，我把它拿回家以后呢，我就不断的练习，直到有一天，我在镜子前面练习的时候，我发现很可怕的事情。哎呦！先帮我拿着。很可怕，骰子会可怕吗？麻衣，帮我个忙，看一下镜子，检查一下两边有没有问题。就镜子啊，你可以敲敲看啊。对，哦，果然是镜子，镜子，就是镜子，真的是镜子，镜子，镜子。来，镜子给我。哦，好。然后这边呢，骰子。等一下，看着镜子里面的影像。嗨。记得这骰子是白色的。对，全白的。看清楚镜子里面。嗨。哇！哎。哎，会看吗？看镜头，这边是黑的，六那边，哎，上面黑，这边是5，5是黄色的，啊，B是黄的耶，哎，为什么会这样？看得到吗？因为那个骰子是全白的，可是镜子里面的骰子是有颜色的。当时我跟你的反应一样，我觉得非常可怕。然后呢，我决定把骰子拿起来检查，可这时候我发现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。色变黑色的，刚刚是全白的啊，现在有颜色，然后镜子里面的骰子是全白的，哦，就换过来了。我觉得这可以变一个魔术，看着。发生什么事情？哦，好厉害哦！这实在太有意思了，绝了，真的不容易耶。镜子里面的小孩子有颜色啊，然后后来没有颜色，后来变成没颜色，然后后来有变两个，两个通通都出现了。哎，这个是魔术里面，我在认为是最高的那种境界。哎呦，真的，怪 Eric 老师会推荐我们刘宝明啊。等一下，我刚刚忘了讲哦，你们猜猜看，这东西是我在谁家发现的？谁家？艾瑞克老师吗？对啊，就是陈广生老师。对啊，难怪他人怪怪的。对啊，所以他推荐你。哎，你是有口音，你是哪里人？对啊，澳门。澳门。澳门啊！哇。
哇，哎，那澳门那些赌场你已经不能，大概是被拒绝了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你怎么死在这？那就不要了。好，他是 TMA 的这个台湾魔术研究发展协会的理事。哦。IBM 国际魔术的这个也是家协理事。没有，就是。台湾最大两个魔术协会，一个是 TMA， 台湾魔术研究与发展协会，另外一个是国际魔术家协会的台湾分会，这我都在里面是当理事。啊哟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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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爷，这个理事是要做，就说要，等于是说他们大家要交钱给你了。这是没有钱的，都是义务工作。像 Eric 老师就是我们 IBM 国际魔术家协会的副会长。哦，所以他是一个身份的代表。